Hello, my friend, how are you？ 我教你什么？今天懒惰的人也有东西吃啦！你看，还有刚刚你家里没有怎么油烟，你不用。哎呦，没有炸东西吃，我要出去吃。不用不用，现在你有个烘炉，什么都可以做到啊！你明白吗？OK， 那那个就是小烘炉，那个盘子呢，我都说过，厚的好像啊一种平底平一片那种，我拆掉个。就弄出来，没办法咯，买不到嘛，所以看我自己怎么巧合，我买了个盘子。哎，你说那个盘子很好笑哦。有一次呢，我这有个摊位哦，买东西去推销哦。咁我帮他买一个18寸那个白，这很贵一种锅啦，很好的。咁他用6块买那个盘子给我，咁我就。你知我口才不错嘛，咁我就这边帮他接我点生意咯。他觉得哇，你帮我很多耶，很好啦。咁我醒那个机会，我说，哎呀，我好喜欢这个盘呢，你只要给我便宜买一个，不如给多一个，我买便宜买多一个啦。后来他真的答应我了，哎呦，我真开心了。你莫说啊，那个盘子外面没得买的，我很巧还买了2个了。所以你说用了好多年了，我不可以说几了呢，还对不 ？OK， 那那个就是正题了。那烧红的盘子先，莫给它有水分，有水分它有粘底的。咁啊，然后烧红了咗之后，我呢撒点油啦啊 ，OK， 不用撒很多。你知我今天做什么？等一下先至告诉你比较好啊！等你知道啊，午餐肉 不一定用个锅来煎的，没有微波炉也可以做出来的。我以前都没有东西吃，信啊信啊，因为不用怕，不用怕，这样就可以了。你知道吗？因为香港冷的时候，我记得它有一种的鸡仔豆，就是用个小小那种咁嘅烘炉，放一种热气出来，冇给它冷啊。所以开了十几小时，继续开，只不过它开了个大门啦。只不过我现在那个就是烘炉不方便开门，因为我们不需要热，我们需要冷的嘛，新加坡。OK， 咁啊，然后怎么餐个午餐肉啦？我又怕对你说，就是那个很重要嘛。烧红了啦，咁啊油咧不用很多的，嗱一点点就够了，譬如说炖个汤匙就 OK 啦。咁啊，我们将呢午餐肉咧就是那种午餐肉啊，用呢个架子。咁啊，如果你开午餐肉的时候咧比较麻烦的时候，我有讲那个秘诀。好多事不够力的，可能也还有受伤了，很危险的。那么你的脚就踩住这里，那比如说安全不安全的呢？你看一下，那就这里啊，那么踩住用了脚，就那个计啦啊，那么踩住，那么就翻出来就 OK 了，就是这么简单了啊。所以我教你开开罐头秘诀很重要的，好多是用的手不够力，或者拉扯了，抖到周围都安静静，对不对？又浪费，所以用那个方法不会安静的，脚就嘛你踩着边不会安静的。所以将午餐肉开了之后，那个很薄的，比较夹了咗之后。整理，咁啊整理咧，因为我觉得那个效果真的很好。为什么？它可以啊，那种咧就是午餐肉，蒸到它好像一点点红光了，可以泡汤啦、汤面啦，将啲水都哇发起来，一直吧。还有啦，我怎么做我那个东西了嘛？你首先抖水抖水，唔好抖这么多，怕它粘底，怕它粘底。咁啊，然后。推一推先，哎呀，推出来小心小心，等下烘一沙子先，烘一沙子啦 ，OK， 差不多啊。咁然后你推一下，看证明它有没有粘底啊？没有粘底咧，推弄、我怕跌到我的手机，没有粘底啦啊，完全没有粘底啦。咁啊，然后啦，全部推进去，看 ，OK。那么那种呢，你看我们开一个炉，
山都叫我一堆，所以我以前没有东西去搞钱了，要盘的油，还有现在没有用盖了，哇，反而我很多东西去了。为什么我用水水啊？因为水水呢，令到它安滴安滴，沾到那午餐肉呢，好像很香啊，好像那种安滴滴的午餐肉啊，在那个面前啊，咁你泡汤饭啊，汤面啊，哇，啲汤啊泡出来啊，嗰种味道啊，哦，你没有吃着，你吃过你想流口水啊，好像我们这个锅子用的油炸着。是一样的，只不过我就用这个方法、啊、真的很好用，很好用。你看我那个步骤、啊、就是这样，你那些这样倒进去啦，所有倒进去，不要吃，不要吃，因为你知道吗？红龙我觉得比那个咩更好，你最好戴眼镜，因为怕它的油，因为它那个高很高啊嘛，怕它激到你的眼睛，就变成呢，不小心就变成毒眼了，就不好看了。我很爱你嘛，OK， 咁啊，然后咧，简单红啲沙子先，红啲沙子之后咧，咁啊，我觉得呢个饭比较好，用呢个饭啦，唔浪费嘅，我很靓食嘅，对呀、啊，哎呀，迟一点啊，零食乜都冇得吃嘅呢、这个病情就决定，就是这么简单啦 ，OK 啦，红得差不多啦，不用着急，电话很危险。OK， 嗱，你看你看，嗱，咁啊烘到烘到差不多，咁不断咁样啊，几秒钟啦吓，咁啊等几秒钟，大概五分钟啦，咁啊再翻滚一下，怕它上面一层咧烘到焦黑了就不好吃不好看啦，所以大概几分钟啊。不要紧啦，好过你干锅子很臭的油烟嘛。用那个小烘炉又不会浪费很多油炸炸的东西出来，也不需要完全用那种。哎，你冇说啊，如果比起来，好像我们那种叫做推行那种叫做咩？那种炉咧系一个而家很流行嘅啊，将啲油咧不用放油嘅，炸出很好东西啫。其实系用那个原理的，只不过我就是小空炉，它就是一种好像用塑胶，我就不够安全，所以我觉得如果我捉到它的技巧啊，浪费一点点时间就嗱，烘一沙子，咁啊，然后咧嗱，又将它搅拌一下，啊，搅拌一下，嗱，大概五分钟啦，五分钟你跟它翻一次啦，因为。如果你不烦它也不行哦，上面一阵咧焦黑了咧就不好吃不好看了嘛。咁啊，如果你好像我这样，咁啊不会，哎呀，所以炸那个好辛苦，没关系，等于自己都爱到蜜啦，就运动啦，可以减肥了，吃了它都不怕胖了，对不对？所以变成了，你看，等五分钟，大概五分钟，五分钟。你够胆啊，我就开始的时候有十分钟啦，应该没问题的，咁你慢慢按低一点，五分钟三分钟，咁慢慢烘好个午餐肉，所以觉得这就很累的心理作用啫。如果你觉得累，咪当然自己啊，我现在做运动啊，啊等下吃这个都不怕胖啊，就是这么简单，一举两得 ，OK， 嗯，我最烦一下，真很好。因为午餐肉咧本身有油的，如果你不放油也不行，它会粘地的，所以你烘好的盘子最放油烧红了，放午餐肉完全不粘地的，所以我系我烘东西烘到我从心得就出来了啊，等一阵烘到美味给你看下，我不浪费了。那我的午餐肉为什么给你们看啊？又不给你们看，你炸什么东西啊？我说没有用啊，怕你不记得嘛。我记得你们好醒目的了。OK， 那我的午餐肉水呢弄好了，为什么弄好了呢？你看，如果你觉得它不够啊，那记得了哈，我最听你们了哈。每一次呢，如果你们呢烘好叮一声咗之后呢，然后拿一张纸上到里面，其他的水就里面慢慢腌，慢慢的水分一定有水分在里面，水蒸气给你看到的，所以怕锅炉烧掉就这么简单。你方法技术也有一个筷子也好，没所谓，你喜欢就好了啊。然后呢最重要给它
老公出来，怎么哄我的午餐肉呢？我要给你看看了，因为呢，我方便我自己了 ，OK， 我方便我自己了。我不是为午餐肉打广告啊，哈，没有，不会，不会啊，你们帮我订一多，我才有广告啊，哈，现在没有广告啊，因为我订阅者不够啊，哈，希望你支持我呢，啊 ，OK， 那如果你觉得午餐肉呢还不够啊香的，没关系，你可以，烘多两次也可以，只不过我觉得啊，这个我就够了，真的。出来，为什么我做给你看装出来啊？就是这么简单，给你们看到我怎么做出来。没有快呀，等一下，你们哎呀，为什么这么慢吞吞？好了好了，我做快一点了。哎呀，我都觉得我自己我比较耐心，要做快一点给你们看。哇，是蛮野的，不过我们惯了了，习惯了了，然后呢，如果你用的时候，你可以用个筷子就里面搞也可以哈。刚才不记得提你，用个筷子就里面搞也可以哈。咁啊，不用全部啊，弄到出来了，不要了。为什么？你看哈，野。为什么我就弄到碎碎啊？如果你这样吃呢就不好吃，我不怕跟你说，我不知道心理作用啊是真的假，因为我曾经呢，我觉得如果我吃午餐肉呢，红一下子很容易肚子腹泻，因为本身呢我就觉得哎呦为什么会这样，反正我试过两三次用这个方法弄呢就没有这个问题了啊，所以变成了我该烘什么呢，我首先呢加点油先，加点油先有了，因为我刚才利用它的盘子煮什么了，然后我烧红了咗之后呢，我准备嘅材料等下红了，我逐一说给你们听哈，怎么用呢个方法？第一就利用这个，一个系就是一个什么蒜蓉啊，蒜蓉啊，所以你不需要开一个炉弄个家里很臭很多油烟，所以尽量。好多人说哎呀不敢在家里煮东西吃啊，很多油很难清理啊，你清理那个烘炉就好了，因为我曾经教过你还有一个方法清洁器皿的瓷碟，我才教你，因为我刚刚清洁了，你们以为我骗你，我完全好认真做清洁给你看，这个就是洋葱了哈，那我烧红了了之后呢你看那我已经将个炉刚才烘这个午餐肉已经搞好了 ，OK， 我就来这个，就是，不要啊，不要把那个比较买一个，咁啊，将啲蒜头咧，为什么我就这样做啦？因为比较咧容易，给你们看得清楚一点啦，咁啊，然后咧，我将它，哇，这个红炉其实个底色真很好啊。有些红炉没有这个 design 斜斜的，这个红炉真难，我也蛮喜欢的。那然后呢，将它烘得差不多了，就翻转一下，转一下。因为蒜头烘的，因为你看是不是跟你们开煮东西没有分别啊？哈，差不多了 ，OK。然后呢，我就将它洋葱，我盘子不够吹，吹一点点出来。比较安全点，有了少少柠檬咗之后咧，我真系很多新发现。每一次都想到，哎呀，我给我的粉丝咧多一点 idea， 所以我真系个脑就越来越厉害啊！以前没有这么厉害啊，什么可能是我杂音了已经，怎么弄很好的东西给你啊？我要对着你提提你，将来啊，我仲有好。有大概有十多个视频要弄给你噶，只不过拍了没有时间，放出来配合字幕啊，我又配咗有十多个，有34个啊，准备做出来，只不过我现在来不及，没关系啦，你慢慢看啦，所以你们呢帮我推了订啊，没所谓，只不过你看不到我就新发明走出来，
就算移民的损失 ，OK， 嗯，咁翻查医生，翻查医生，我唔怕你个，所以用呢个方法，你话，你说，除了你家干部子很多有咽喉啊，是，你可以吃得很好的东西，也不会弄到你整个屋子好多有咽喉，对不对？所以你看我为什么弄得这样子，其实很巧合啦，我又可以量上面可以放东西啦，那可以隔住上面，又不会烘到东西很热，咁啊可以保持很多空间。嗱，你看呢度有个距离的，后边也有个距离，又放一个定住它，冇控住个笨墙啊，使得控到个猛热，但是最伤感没办法噶，伤感什么，哎呀，都说地方仲贵个，什么什么东西，所以勉强我也是没有办法的，自己有地方当然梗系很好啦。嗱，咁咪跟翻炒个洋葱啊，咁你不用每一次都翻炒它 ，OK。就是这么简单的先点了，废物利用你个什么来的，不收广告，我拆掉我觉得那个很好用啊，你面煮好了，我要用那个方法，不需要煲它的浪费劲，还有我弄好东西就来弄面了，差不多OK 够了啊，够了，然后呢，我为什么也这样做给你们看呢？这个非常还蛮重要的，因为呢，你知道温平方你红到你午餐肉就不干，很难吃的。我对你说，不是干不干的问题，因为有些人呢喜欢干的也不一定的嘛，我很多宝宝的，那么就是因为我喜欢它干。第一，我觉得它吃了没有这么容易腹泻。第二，它很有一种口感，不会腍腍。嗱，你看脆脆的、黏黏的，咁啊，然后咧，真系没有腹泻。你看一黏黏的、一黏黏的，好像只窝子炸过来的，对不对？它很不需要很多油啦。你看，就是这么美啦。如果你这样吃咧，当然都太很好吃。晾住你个嘴巴，一啲一啲。但是如果你用我呢个方法咧，就好吃啦。咁啊，然后咧，我听我，你看个时间控制得很好的，不会很麻烦啦。你看我刚才做了嗰阵东西啦，现在又嚟弄洋葱啦。刚才啲蒜头泡洋葱啦，你看，哎呦，你看，你虽然甚至呢人可能真的给各种扩展啊，宠坏了啦。我们没有发觉到，哎呀，啲科技仲歪了啦！没有想到我要弄很好东西给自己吃，没有想到呢样东西，什么叫外卖？对啊，外卖很好，很方便，但是很贵。咁啊，然后咧，我又做什么咧？很多洋葱啊，算啦吓，咁啊，我都是炒嘅，放一啊，如果你为了方便呢，也是蛮不错。你知而家啲人很难做，呢啲就是我走嗰时嘅用个烘炉烘红啲香菇，蒸出啲香菌了啊，蒸出啲香菇，然后买一包冬菜，嗰种咧好像啊嗰种个榨菜一包包嘅已经弄好了，咁我将它混住一次，咁啊我要甜呢样东西啦，呢个嚟切啦，不然炖洋葱啊都切冇啦。OK， 咁我怎么做呢？咁然后，如果你想它比较很好的保存得好几天，没关系，你拿一个干净的袋，封住啲空气，塞在里面，它就保存得很好噶啦，不会令到它发了啦。如果你有兴趣学的，不会也是烘香菇，也是用那个方法，你高啲水，然后放榨菜放在一起，啊，咁啊，然后怎么弄给你们吃啦？嗱，很热啦，唔需要用滚水，我用冷水就可以啦。为什么会这样？就是令到它一汤嚟嘅，一汤嚟嘅，就是你咁这么简单啦，话很滚汤啊。不会很热啊，
就是这个方法。即午餐肉咧，经过啲水咧浸它咧，它就会硬硬爽爽，吃起来很好吃。所以你说一块午餐肉有一块的好吃，只不过我呢个后厨有很多种，俾切到啲午餐肉一啲啲，佢有口感，但屙咧就可以。吃了没有容易辐射，因为它的油分减到最低嘛，所以变成你看一下，看一下你都没 OK， 然后呢我就看我的洋葱啦，洋葱呢也是这样做了我不用太下去了，你知道我怎么做的，大约烘熟了之后啦，嘿，你看我很多把宝的，好啦好啦，我告诉你那个把宝是什么了啊。我搞一下大概你去了七八仙了哈，去了七八仙了哈，那么然后呢哈，去了七八仙了，它没有定量，我知道还有不够，没关系，你等它红的差不多滚了多之后呢，我跟你说等一下你就知道我的厉害了哈。 OK， 洋葱你看我红色的时间真的很好的，现在七八仙了，如果你喜欢就可以拿来吃的，只不过你想跟它软一点啦，准备你没有牙齿的人吃。我很周详的，很周到，为你们周详了。OK， 那就快定一线了。为什么你就定一线很重要了？因为可以，你看你什么东西的，如果是午餐肉的，就不可以用这个方法，因为午餐肉呢是一种要挥发。令它干嘅，清了啦 ，OK， 咁啊，然后咧我就准备个盖，不用很理嘅，随随便便，咁啊 ，OK， 清了啦，放下去，咁啊，然后咧放筷子也可以，你喜欢啦哈，放筷子也可以，OK， 拜拜。